世界上最大的飞机究竟有多大？你见过运输坦克的飞机长什么样子吗？你以为 225 就是世界上最大的飞机了吗？自莱特兄弟于1903年造出第一架飞机以来，在过去的100多年时间里，人类几乎从未停止过对飞机的研发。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人们制造的飞机的体型也越来越大。那么至今为止，人类所创造出来的最大的飞机究竟有多大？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为各位领导找出了世界上最大的10架飞机，带各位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空中巨无霸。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10个安22运输机，这是人类历史上制造过的最大的涡轮螺旋桨飞机，它是由前苏联安多诺夫设计局在1962年研制的一种重型军用运输机，主要被用来运送坦克、汽车、火箭发射车以及导弹运输车等等一些大尺寸、大重量的军事装备。这架飞机搭载了4台涡桨发动机，每台发动机可向外输出15000轴的马力，它可以载重80吨的货物，以每小时超过680公里的速度连续飞行5000公里。如果加满一箱油，它的航程最多可达1.1万公里，几乎可以覆盖大半个地球。这就意味着它可以将导弹以及各种重型军事装备在短短的几个小时之内运送到地球上绝大多数的地方。22运输机的最大起飞重量可达250吨，这架飞机的机身长度达到了57.92米，高度为12.53米，翼展长达64.4米，它的货舱容积更是达到了640立方米。毫不夸张的说，它甚至可以装下一个小型的重型装甲连。对了，更重要的一点就在于这个大家伙的起降能力。别看它体型大，但是这个家伙具备降落在一些野战机场的能力，因为它属于螺旋桨飞机，在着陆的时候，它的螺旋桨可以反转，从而缩短着陆时的距离。这一点是很多喷气式飞机都不具备的。拥有这项功能，就可以将一些军事装备运送到各种极端的地方。它的性能就是放到今天来看，依然非常强悍。要知道，这可是上个世纪的产物，距今已经过去了50多年的时间。好，第9个里海怪物，这是前苏联在1966年制造的一种大型地效飞行器。在1966年至1988年间，它曾是世界上最大最重的飞机。其实确切点说，它其实是一种地效飞行器。所谓地效飞行器，就是一种利用地面效应提供支撑力，从而实现飞行的一种运载工具。而里海怪物实际上就是一种巨型的地效飞行器，它的机身长度达到了106.1米，翼展为40米。这个大家伙配备了8台涡喷发动机，它能够以每小时800公里的速度穿梭在海面上，并且不会被任何雷达发现。这种飞行器的优势就在于它要比大多数的飞机的载重能力更强。里海怪物的起飞重量高达500吨，它的机身上方配备了6枚超音速反舰导弹。由于它主要都是在贴近海面1到5米的高度飞行，所以这种大型飞行器其实更像是一艘会飞的航母。除此之外，它不仅可以在水上进行超低空飞行，同样也可以在沙漠、雪地、沼泽地这种极端的环境下实现低空飞行，性能极其强悍。遗憾的是，从诞生至今，这种大型飞行器只建造了1艘，并且在1980年就已经坠毁，沉在了海里。第8个白鲸运输机 XL， 这是一种由空客公司研制出的一种超大型运输机。由于它的外观看上去像是一种鲸豚类动物，所以人们将其称之为大白鲸。之所以会将这种飞机设计成这种外观，设计理念其实就是源于白鲸这种生物。白鲸是一种游泳能力很强的动物，它的身体呈流线型，这可以帮助它在水中高速前进，同时也具备较好的机动性。而白鲸 XL 运输机采用这种造型，就可以减少阻力和拖累，从而可以达到更高效的飞行状态。这种运输机的型号也有很多，目前体积最大的一个就是空客白鲸 XL。这架飞机的机身长度达到了63.1米，翼展长达60.3米，高度为18.9米。它搭载了2台由劳斯莱斯生产的传达700涡轮风扇喷气式发动机，其最高巡航速度可达每小时737公里，最大起飞重量可达227吨，机舱容量更是高达2290立方米。它主要被用来运送一些超大型的部件，比如一些国际空间站所需要的大型组件，或者其他飞机所需要的大型部件，运载能力很强。好，第7个 C5 银河运输机，这是美国洛克希德公司在20世纪60年代制造的一种大型战略军用运输机，即便是到了今天，它仍是美国空军现役最大的战略运输机。这架飞机的机身长度达到了75米，翼展长达67米，高度为19.8米。它搭载了4台涡轮风扇发动机，每台发动机的最大推力为191.2千牛。这架飞机的发动机非常大，但是一台发动机的重量就重达3.5吨。如果这4台巨大的发动机同时运作，但是它内部的4台发电机就可以供应5万人口城市的用电需要。不仅如此， C5 运输机的发动机还可以提供逆推力，这可以帮助飞机在降落时减少在地面的滑行距离，可以使飞机降落在更多极端的
机场跑道上。作为一架运输机，装载能力自然也是最重要的一点。这架飞机的货舱长达36米，高4米，宽6米，它的机身两头都可以向上打开，可以从前后舱门同时装卸货物。它几乎可以装载美军的大部分战斗装备，包括坦克、直升机和其他的一些重型装备。要知道，拥有这项功能就意味着它可以带着重型战斗装备以及人员抵达地球的任何一个战场，短时间内就可以为战斗中的部队提供野外支援。对了，再有就是它的最大起飞重量高达418吨，加满一箱油，它可以连续飞行超过9000公里，性能非常强悍。第6个，安124运输机。这架飞机是前苏联为了超越美国的 C5 银河运输机而研发的一种大型飞机。这架飞机曾经是世界上第2大的运输机，它的机身长度长达69.1米，翼展长达73.3米，机身高度达到了20.78米。它搭载了4台推力为229千牛的高涵道比涡扇发动机，最大起飞重量达到了405吨。它与 C5 银河运输机一样，都可以装载坦克以及装甲车等重型装备抵达全球的大多数地方。安124运输机的最大载重量高达150吨，它的货舱总体积为1160立方米，这可以装下绝大多数的重型陆地装备。说到这里，相信很多领导都非常好奇它的油耗。这架飞机的载油量约为210吨，在巡航飞行时，它每小时的油耗高达10吨。如果超过巡航高度爬升时，油耗每小时则会上升到17吨。如果加满一箱油，它可以以每小时850公里的巡航速度连续飞行将近20个小时，这足以抵达世界上的绝大多数地方。好，第5个，空中客车 A380。它是迄今为止世界上载客量最高的客机，也是体积最大的客机。这架飞机的高度达到了24米，这相当于8层楼的高度。它的机身长度为72.72米，翼展长达79.75米。它是由欧洲空中客车公司在上世纪90年代就开始研发的一种超大型双层喷气式客机。这架飞机的最大载客量高达853人，它的最大起飞重量高达575吨，巡航速度更是高达每小时900公里。加满一箱油，它可以连续飞行15700公里。这个大家伙搭载了4台由劳斯莱斯生产的高庞通比涡轮风扇发动机，每台发动机的推力高达30多吨。此外，这架飞机的安全性与舒适性也要碾压绝大多数的客机。很多人都知道，飞机越大也就越安全。空客 A380 的翼展长度达到了79米，这种巨大的翼展可以使飞机在丧失全部动力之后，也就是说在燃油耗尽的情况下，依然可以利用巨大的翼展保持机身稳定，使飞机可以滑翔着陆，而不是像其他的翼展较短的飞机那样，一旦失去动力，可能就会一头扎向地面，垂直坠毁。俗话说翅膀大了能兜风，其实就是这个道理。再有就是这架大飞机的价格，一架空客 A380 的售价约为4.5亿美元，折合成人民币约为30亿左右。好，第4个，休斯 H-4 大力士。这是一架巨大的水上飞机，它诞生于1947年。这架飞机拥有当时世界上所有飞机中最大的翼展，它的翼展达到了97.54米，机身高度为9.15米，机身长度长达66.6米。你可能很难相信，这么大的一架飞机竟然是用木头做成的。由于它建造于2战期间，当时的世界各地几乎到处都在打仗，在这期间制造飞机所需要用的金属材料会受到很大的限制，所以当时为了节省金属材料，只能选用木材建造。最初建造这架飞机的时候，主要是为了向各大战场运送士兵和军事装备，但是没等这架巨大的木质飞机建造完成，战争就已经结束了。这架飞机仅在1947年10月2日进行了一次短暂的飞行，之后就再也没有飞过。第3个，波音747-8。在空客 A380 没有诞生以来，世界上最大的客机名号一直是美国的波音公司的。但是自2005年空客 A380 问世之后，波音747的地位就受到了威胁。所以为了巩固自己世界第一大飞机的名号，波音公司就在波音747-400的基础上建造了更大的飞机，也就是现如今的波音747-8系列。其实波音747-8共分为2个型号，747-8L 属于客机，而747-8F 则是货机，两者的大小都差不多。它的机身长度达到了76.4米，翼展宽达68.5米，机尾的高度接近20米。虽然在机身长度上，波音747-8要比空客 A380 更长，但是它的载客量却远不及空客 A380。波音747-8的载客量为467人，它的最大航程可达14000多公里。它搭载了4台涡扇喷气发动机，每台发动机的推力约为30吨，巡航速度高达每小时900公里。它的内部设计也比之前的机型更加豪华和舒适。另外，这架飞机还采用了更加节能环保的新技术，大大降低了对环境的损坏。好，第2个，安25运输机。它是一架起飞重量高达640吨的超大型运输机，也是目前全世界机身最长、承载重量最大的飞机。
它是由安东诺夫设计局在1988年研制的一种超大型军用运输机。这架飞机的机身长度达到了84米，它的翼展宽达88.4米，机身重量为175吨。它搭载了6台涡轮风扇发动机，每台发动机的推力高达20多吨，它可以装载250吨的货物飞上天空。如果在满载油量的情况下，它可以以每小时800公里的巡航速度连续飞行15400公里，续航能力极强。如果将这架巨大的飞机改为客机，估计它能够一次性搭载1500到2000名乘客，这几乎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客机空客 A380的4倍。安225的货舱容积为1300立方米，它可以一次性装下16个集装箱，像一些大型的航天设备以及其他的一些大型设备的部件，它都可以装得下。但就是这么强悍的一架大型运输机，在2022年的3月，由于战火的原因遭到摧毁。可惜的是，这种强大的飞机至今为止在全世界仅制造了1架，而这仅有的1架已经被摧毁，非常可惜。好，第一个，巨型双生飞机。它是世界上最重和最宽的飞机，这架飞机的全称为平流层发射巨型双生飞机。该飞机采用的是非传统的双机身设计，这架飞机的翼展宽达117米，机身长度为73米，高度为15米。它是目前人类制造的翼展最大的飞机。这种巨型飞机的运载能力相当惊人，它可以将实际重量高达250吨的火箭运送到1万米以上的高空中发射，目的就是为了降低火箭从地面直接发射所产生的燃料成本。这样的发射方式不仅可以忽略地面不利天气所带来的干扰，另一方面也可以节省燃料，因为火箭直接从空中发射就不用从零开始加速。整架飞机共有28个车轮和6台涡轮风扇发动机，每台发动机可以为机身提供大约25吨的推力。它的最高飞行速度可达每小时850公里。另外，虽然它有2个机身，但驾驶舱却只有1个。飞行员只需要坐在机身右侧的驾驶舱内驾驶飞机即可，左侧的机身驾驶舱其实是一个虚拟驾驶舱，因为它的内部并没有任何飞行控制系统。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图点个赞，谢谢。